1979年时，赵雅芝和郑少秋第三次牵手，一起拍摄了电视剧《戏说乾隆》。在拍戏过程当中，身体虚弱的赵雅芝竟然晕倒了。作为朋友的郑少秋，当时也是距离他最近的人，情急之下抱起赵雅芝就赶往了医院。但让人没想到的是，这么一件简单的小事，在经过媒体渲染后，就成了怀孕的赵雅芝晕倒在片场，丈夫久久不现身。郑少秋心急如焚，孩子可能是他的。沈殿霞看到这则新闻以后，怒火中烧，直接冲到片场，给了赵雅芝一巴掌。要知道，当年赵雅芝在香港可谓是一线大咖，但是在面对沈殿霞时，却是敢怒不敢言。虽然这只是一次乌龙事件，但足见当年沈殿霞在香港的地位。尽管身材肥胖，外貌平平无奇，但回顾起当年，她也称得上是一位传奇人物。除了是郑少秋的前妻之外，也是致公堂少主邓光荣师哥谢谢的干妹妹，还是赌王何鸿燊的头马大哥的干女儿，也是张学友的干妈。哥哥张国荣在人生的最后时刻，更是将他和家人一起写进了遗书。一句多谢肥姐，包含了曾经多少恩情，用香港大姐大来形容她一点都不为过。当年曾志伟凭借几部电影在香港名声大噪，所以那几年他谁都不怕出尽了风头，只有沈殿霞能镇住他，而他能有这样的地位，离不开背后七位传奇大哥的支持。其实香港有很多艺人都是富家子弟出身，可都免不了家道中落的命运。沈殿霞也一样，他的祖籍在上海，原本是一个名门世家，虽然上面六个兄弟姐妹，但并不影响沈殿霞的生活质量。他是最得宠的一个，一岁那年，沈殿霞的家人带着他来到香港。小小年纪，他也不知道为什么要换个地方生活，只觉得生活大不如前。家人们从以前的昂首阔步变成了谨小慎微。尽管如此，沈殿霞的父亲依旧在培养子女方面格外舍得，学习之余还培养了他舞蹈和朗读的爱好。另一边，1947年出生的郑少秋家庭就没有这么和睦了。父亲虽然是一家大学的老师，但是却非常花心，对家里的事情也不管不顾，更别说对子女的教育。这样的日子没过多久，父母就离婚了。郑少秋跟着母亲一起生活，都说环境改变人，大人们都是小孩子最好的老师。也许正是因为在这样的家庭环境里，才导致了两个人的悲剧，一个固执的付出，一个装作不知道。1960年，邵氏电影公司的导演岳峰要拍一部戏，叫做《一树桃花千朵红》，需要找两名胖乎乎的小演员。这次广告刚好被天生丽质的沈殿霞看到，于是邱母亲偷偷带她去试镜。据说当时有100多号小胖子躲在邵氏门口，沈殿霞还是周围在场的小女孩当中只有一个比她胖，那是她的头号劲敌。为了拿到唯一的名额，沈殿霞发现那个女孩子动作有些迟钝，而自己因为学过舞蹈是个灵活的小胖子。经过一番卖力的表演，导演岳峰一下子就相中了她，让她回去等通知。虽然娱乐圈里不缺美女，那个年代的香江更是不缺，可是高颜值虽然是一种实力，可是绝对不是唯一的筹码。沈殿霞就是最好的体现。当然除了努力之外，她还有着一份逆天的命运。在家里等了大概一个星期之后，邵氏公司的人来到她家里，告诉她明天到公司签约。可是古板的父亲知道以后却大为光火，扯着她的书包吼道，你以后不要读书了，去当你的戏子吧。沈殿霞顿时被吓得语无伦次，哭着哀求爸爸，最终在一家人的哀求下，心软的沈父还是答应了。这一年同样被老天照顾的人还有一个叫郑少秋的少年。这一年他16岁，放弃了学业，投身于演员艺人培训班。只是那时的郑少秋绝对没有想到，多年后自己会娶一个胖子做老婆，而这个人是自己生命中最大的贵人。拍摄完第一部电影以后，沈殿霞也算是真正踏入了娱乐圈，尽管其貌不扬，但他经常饰演一些看似不起眼又很重要的角色。在那个对明星的固有印象都是美貌的时候，沈殿霞胖嘟嘟的身材更容易被观众们所熟知。这样的生活过了一段时间，沈殿霞虽然没有大红大紫，但是也拥有了一些人气，开朗的性格深受周围人的喜欢。1967年，沈殿霞甚至自己在影视界很难有一部属于自己的代表作，长此以往只能被时代所抛弃。而此时香港电视台涌入大量竞争者，像立德、嘉义、有线等，更有政府施压，其他电视台只允许播放政府广告，不允许其他人营办电视台。
由地产大亨厉啸和与国语电影大亨邵逸夫一起创办的无线电视台，也就是 TVB 电台，就成了世界第一大华语商营电视台。无线的剧集在国际上知名度颇高，不少香港明星都是在这里展开影视生涯，像周润发、梁朝伟、周星驰等四大天王大多出自 TVB。 而跟着邵逸夫一起来到无线电视台的，除了汪明荃之外，还有沈殿霞，这决定让两人成为无线电视台的开台元老。在欢乐今宵中，他是节目最大的看点，胖胖的身材走到哪儿都格外引人注目，但他并不觉得自卑，反而觉得自己胖胖的很可爱。舞台上的肥肥经常会载歌载舞，牺牲形象给大家带来欢乐，比如穿着芭蕾舞服跳天鹅湖，将近300多斤的体重踩鸡蛋。一般情况下，主持人都是俊男美女，沈殿霞却打破了公众的审美，她可以机智耍宝，也能亲切大气。她的主持能力就像她的吨位一样沉稳。从1967年开播到1994年停播，27年间，沈殿霞几乎全年无休地出现在节目中，几乎和 TVB 绑定在一起的她，因此得到了一个 TVB 人肉飞镖的别称。说来也怪，性格可爱的肥肥似乎特别遭江湖大哥们的喜爱。70年代时，香港出现了一支名为银色鼠队的乐队，很多人可能根本就没有听过这个乐队，但是这里面的任何一个成员拿出来，在娱乐圈里都是殿堂级别的存在。他们分别是大哥张冲、二哥谢贤、三哥陈自强、四哥陈浩、五哥秦香林、六哥邓光荣和七妹沈殿霞。沈殿霞是唯一一位女性成员，在一帮江湖大哥中显得格外亮眼。这七个人在香港都是响当当的人物，虽然都有过不少登台表演的经历，可他们没有一个人是专业歌手，也没有出过单曲、开过演唱会，只是因为七个人趣味相投，遂结为异性兄妹。当年这银色鼠对七兄妹的感情非常好，讲究的就是一个义字，任何一位有新片需要捧场或者有困难需要严守，其他六个都会一起出现。其中要数邓光荣和沈殿霞关系最好，邓光荣是香港的影视大佬，其背景大得吓人，是外界公认的连攻略的二把手，可唯独沈殿霞这个妹妹备受他的宠爱，有了哥哥的关照，沈殿霞在香港更加有恃无恐，再加上多年的主持经验，沈殿霞接受了很多娱乐圈中的制片人和明星，并且建立了不错的关系，人脉甚广。而此时27岁的郑少秋才刚刚出道没多久，也从演员跨界做了主持，还参加了欢乐今宵的表演，肥肥和他成为了同事。但此时他们并没有过多的深交，直到几年后的一封情书才使他们走到了一起。在沈殿霞大放光彩的时候，27、28岁的郑少秋还是一个小透明，但是和沈殿霞的一生只爱一个人不同，郑少秋的感情生活异常丰富。在他最没有名气的时候，卢慧茹走进了他的世界，也许是急于组建家庭，没过多久郑少秋就和他结婚了，两个人有一个乖巧的女儿郑安怡。也许是这段感情来得太快，但是去得也快，没有感情基础的婚姻迟早会变成一盘散沙。没过多久，两个人就因为性格的摩擦和日常生活的打磨而失去了耐心，他们陷入了无休止的争吵当中。这段看似美满的婚只维持了3年就草草结束。1970年时，郑少秋签约 TVB， 在一档节目上，他与沈殿霞和森森成为了搭档，开始出现在各大综艺节目上。当时正值单身的郑少秋看上了美丽的森森，并对她穷追不舍，但此时的他还不知道旁边的沈殿霞才是自己日后的归宿。最初相遇时，两个人的相处并不和谐，郑少秋甚至对他有些嫌弃。第一次见到沈殿霞，他只觉得失去了眼前这个胖妹一定是上辈子做了孽，他还总是在节目中无心地刁难自己。而沈殿霞则认为此人有头粉面就是标准的小白脸，现在看来，如果他坚持自己当年的想法，会不会就能避免悲剧，两个人的初次相遇就是这么不欢而散。时间来到1974年，沈殿霞跟着剧组来马来西亚拍外景，郑少秋正好也在。命运有时候就是这么神奇，此次见面改变了两个人对对方的看法。但是郑少秋正在跟森森拍拖，走的时候森森把一封信交给沈殿霞，让他帮忙转交给郑少秋，本以为是情书，他直接甩给郑少秋面前调侃说，那你的情信记得请我喝茶。后来到了收工的时候，大家约好一起吃饭，但郑少秋却像是人间蒸发，谁都找不到他。
结果沈殿霞在厨房门口看到他，他正拿着信一个人在默默流泪。原来那不是一封情书，而是一封分手信。内心愧疚的肥肥当时就和同事们说，以后我们出来的时候把郑少秋也叫上吧。渐渐的两个人接触多了，肥肥也发现也许自己之前是误会他的，一来二去更是互相产生了些许好感。1978年，郑少秋和沈殿霞的亲密合照被爆出，两个人的恋情也正式公开。在大众心目当中，沈殿霞尽管才华横溢，是大家心里的开心果，但是和风度翩翩的郑少秋在一起难免有些不协调。画面类似于贾玲和刘德华对待这段感情，沈殿霞的六位结义哥哥更是表示不同意。都说男人最了解男人，二哥谢贤风流一世也曾语重心长地对沈殿霞说，妹啊，你看你二哥我够风流了，秋仔和你是你没结果的，和他关系最好的六哥邓光荣反应更是激烈，你小心点呀，人家是在利用你。可是无奈身边人如何劝解，这个小妹还是铁了心要在一起。1977年，沈殿霞淡出演艺圈，全心全意为郑少秋付出所有，不仅将人脉资源倾囊相授，利用自己的资源为他求来好角色，还静下心来为他洗衣做饭，煲好汤送到剧组。也是如此，郑少秋的事业很快迎来了另一片天地，从此势如破竹。书剑恩仇录，楚留香戏说乾隆等古装男神的形象深入人心。据说当时在拍摄完楚留香之后，同剧组的吴孟达被黑帮拉去赌博，片酬很快输光，还欠下了一屁股烂债，而郑少秋却安然无恙。正是因为看在沈殿霞的面子上，才没有打他的主意。可以说那时的郑少秋虽然红遍两岸三地，但吃软饭的标签还是死死地打在了他的身上。再加上沈殿霞骗厂长国赵雅芝的事情，不仅打灭了绯闻的火苗，更打凉了郑少秋的心。这件事情发生后没多久，两个人又赌气似的跑到了加拿大举行了婚礼。这场婚礼简单又仓促，沈殿霞连婚纱都没穿，只是一件蓝色旗袍就做了新娘，这也成为了肥肥一生的遗憾。1984年，郑少秋来到台湾发展，但令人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此行台湾却成为了他们分手的导火索。在拍摄楚留香新传《星月传奇》时，郑少秋与同剧组关金华一见钟情，沈殿霞收到消息后非常生气，直接求六哥邓光荣前去宝岛帮他把郑少秋抓回，但是却没想到遭到了王宇的呵斥。原来这个关金华背景可不简单，他父亲乃是竹联帮里的长老，即使沈殿霞的干爹是大哥刘，也无法把手伸过江。邓光荣听后灰头土脸地回到了香港，对沈殿霞摇头说道，算了妹妹，这个女仔我们惹不起。沈殿霞听完直接瘫坐在地上，甚至两人感情已经走到了尽头，她做了一个决定。1987年，肥肥的女儿出生，取名郑欣宜。两年后，肥肥主动提出离婚，将所有心思都放在了女儿身上。郑少秋转头迎娶了关金华。2008年，沈殿霞在香港去世，享年60岁。在她的追悼会上，几位哥哥全部到场，邓光荣暧昧心切，在见到郑少秋的那一刻，再也忍不住指着他的鼻子大骂道，这么多年你对阿肥付出过什么？你今天给我讲清楚以后打算怎么照顾女儿心仪。郑少秋嘴里支支吾吾，只好低下头摘下假发，露出头顶，深深去假三鞠躬，默默忏悔。沈殿霞这个人虽然每一张照片都面带笑容，看起来就让人想亲近，但是在面对爱情的时候却异常偏执，直到生命最后一刻都在为了他人而强撑。离婚之前，他为了郑少秋放弃一切，离婚之后，沈殿霞重回舞台，只为了给女儿大房子住，好车坐，美食吃。他最后一次出现在舞台上是为了女儿，那时的肥肥已经病魔缠身，体型消瘦，没有了往日的风采。离婚13年后，肥肥在参加访谈节目时主动问了郑少秋一个困扰自己多年的问题，十几年的时间里你有没有真心爱过我？郑少秋说，我真的喜欢你。后来郑少秋还想说些什么，肥肥打断了他，也许他只是想听到他再说一次我爱你，但至于真假已经没那么重要了。这里是洞见人物，如果你有想听的人物或者是故事，欢迎留言，我将尽快的为大家呈现精彩的故事，我们下期见。